虎撵姑娘来了。什么？快动手，快滚！把他们带上，把这两个人带走，快点！太平王他被主上打了。嗯。帮我备车。是是。轻点儿。二哥，听说你身体不适，弟弟特意为二哥寻了两个绝好的女奴，想送给二哥服侍日常。你们进来。奴婢见过太平王了。虎撵姑娘来了。什么？停停，二哥，这怎么了？带他从后门回来，把他们带上，把这两个女的都带走，快点！把他收拾一下。这两个女的刚才做了，没事，把这好好擦一擦，把那两个女的站的地方也擦干净。哎，等等，你们俩出去。哎，轻点儿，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滚！别来烦本王。虎撵姑娘来了啊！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本王，让我在虎撵姑娘面前如此失礼？哎，这都怪我，刚才估计是大王凯疼了。这是我家里拿来最好的伤药，你试一下。草原，你受点伤算什么？啊受点伤也没什么坏处，至少啊，能让你来看我。你放手。就不，我为你挨了次打，不能白挨啊。狐狸，我只对你狐狸。放开我！哦，小心你的伤。我知道你心疼我，你也怕我疼。其实你对我并非无情，是吗？你是权倾大辽的太平王。有什么样的女人都有啊，为什么在这里装痴情少女？你要明白我的心，我对别的女人都不感兴趣。